在许多人的心中，天堂和地狱一直是生死轮回的两个极端。天堂，一个充满了神仙般潇洒自在的世界，而地狱，则是满载痛苦与苦难的阴森之地。传说中，人死后，善者升天堂，恶者堕地狱。在这些故事里，地狱不仅是十恶不赦之人的归宿，更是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地方。但在我们的传统文化中，对地狱的认识其实远比这更加丰富和复杂。在传统信仰中，地府被视为亡者灵魂的归宿地，人们普遍认为阎罗王是地府的最高领导，他掌握着生死簿，决定着人的生死轮回。这位阎罗王在民间故事和传说中总是被描绘成一个严肃、公正而又威严的形象，他的权力无人能及，常常有这样的说法：阎罗叫你3更死，哪能留你到5更？这句俗语彰显了阎罗王在人们心目中的至高地位。然而，这些传统观念在《西游记》这样的古典名著中却有所不同。在《西游记》这部充满神话色彩的古典文学作品中，吴承恩描绘了一个与众不同的地府世界。在这里，地府并非只有一个阎罗王统治，事实上，阎罗王在地府中并不是唯一的，而是有10位，每一位都管理着不同的部分。这就引发了一个问题，在这10位阎罗王中，谁才是真正的领导者？吴承恩的描述颠覆了人们对地府单一领导的传统观念，揭示出一个更加复杂和层次分明的地狱体系。在《西游记》中，地府的真正掌管者其实并非阎罗王，而是一位更为强大的神祇——酆都大帝。酆都大帝，这位被玉帝亲自册封的神祇，享有至高无上的权力。他不仅仅是地府的统治者，还是一位在3界中地位仅次于玉帝的重要神祇。玉帝作为天界、人界和地府的最高统治者，旗下的3界之主都必须臣服于他。因此，酆都大帝作为地府的首领，虽然只掌管地府，但他的地位和影响力不容小觑。酆都大帝的角色在《西游记》中虽然不如其他神仙出场频繁，但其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在传统信仰中，人们普遍认为地藏王菩萨是地府的最高领袖。地藏王菩萨以其地狱不空，是不成佛的宏愿而著称。他被视为是一位慈悲为怀、誓言救度所有地狱众生的大菩萨。然而，即便地藏王菩萨在地府中拥有极高的地位，但在《西游记》的世界观中，他的地位仍旧在酆都大帝之下。这种设定反映了古代社会对宇宙秩序和神灵体系的复杂认识。天庭和地府的故事不仅仅是宗教信仰的体现，更是民间文化和迷信的重要组成部分。从古至今，无论是在农村的祭祀活动，还是城市的民俗庆典中，我们都能看到这些故事的影子。尽管现代社会科学昌明，许多人对于迷信活动持有怀疑态度，但这些传统故事和信仰仍在不少人心中占有一席之地。在新社会的语境下，天庭和地府的概念不再仅仅是宗教和迷信的象征，它们逐渐演变成了文化传承和民间艺术的重要元素。无论是戏剧、文学作品，还是现代影视剧中，这些传统元素都被赋予了新的生命力和现代意义。它们不仅展示了中华丰富的文化遗产，也成为了连接古今、传承文化的重要桥梁。在民间传说中，有一个地方被许多人誉为人间地府，那就是位于四川省洪雅县的迷魂荡。这个地方以其莫测深邃和无法解释的神秘事件而闻名。迷魂荡不仅仅是一个自然地理现象，它更像是地府传说中的具象化，充满了无尽的神秘和恐怖。迷魂荡的地形极其复杂，一旦进入其中，就像是迷失在了无边的迷宫，外人进入后很难辨认方向，常常会陷入迷茫和恐惧之中。据说，一旦进入这片沼泽地区，就像是灵魂被迷惑，失去了方向感和理智。这里不仅仅是地理上的迷失，更像是心灵上的困境。人们在这里很容易迷失自我，甚至有可能永远无法离开。迷魂荡之所以被称为人间的地府，不仅仅是因为它的地形特点，
更因为这里曾发生过许多不可思议的事件。即使是当地的居民，也对这片神秘的沼泽地保持着敬畏之心。过去的很多年里，不少探险者和科学家试图解开迷魂荡的秘密，但往往都以失败告终。这些未解之谜使得迷魂荡更加令人着迷和恐惧。迷魂荡不仅仅是一个传说中的地方，它还是许多真实事件的发生地。在过去的50年间，曾有经验丰富的猎人带着猎狗进入迷魂荡，但他们最终都神秘失踪，连同猎狗也一并消失。还有挖药材的妇女、年轻的科学工作者证明，他们同样在迷魂荡中不幸失踪或死亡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即使是装备精良的专业队伍进入迷魂荡进行探索，他们的高科技设备也会出现异常。据说罗盘和导航在这里会失灵，甚至手表也会突然停止运行，放飞的信鸽也不敢飞离这片区域。这些异常现象使得迷魂荡的神秘色彩更加浓厚，也加深了人们对它的恐惧和好奇。迷魂荡的诡异之处不但是能影响到人，还会影响到动物，就像猎人的猎狗也走不出迷魂荡。为什么一旦走入迷魂荡就会丢失方向呢？那些消失在迷魂荡没有被找到的人们又去了哪里？一支有着丰富经验的探险队进入迷魂荡后，找到了些许线索。野生动物保护部门和林业的专家都在迷魂荡吃了瘪。事情经过报道后，吸引来了很多探险队的注意。为了揭秘迷魂荡之谜，曾有一支探险队决定以身犯险，踏入迷魂荡。队里成员都携带了充足的粮食和水，能确保几天内不愁吃喝。刚开始便碰上了麻烦，这对探险队的气势有很大的影响。经过一番休整之后，探险队统一意见后，决定再度出发。这次探险队的速度慢了很多，意在求稳。可还没还多久，山林里就泛起了白雾，雾气越来越浓，还连成了一片。害怕再次迷失方向的探险队决定在一片开阔地上席地而坐。此时队里每个人都开始出现了疲惫、乏力的症状，拖着这样的身体想要走出迷魂荡几乎没有可能。经过深思熟虑之后，队长决定先在山上过夜，保存体力后第二天再行出发。由于迷魂荡的危险性和神秘性，当地政府已经将其划为旅游禁区，以防止游客误入。虽然如今迷魂荡已经被限制进入，但那些曾发生的离奇事件仍然让人难以忘怀。迷魂荡就像是一个未解之谜，它的存在挑战着人类对自然和未知世界的认知。无论是传统的地府信仰，还是现代的迷魂荡传说，它们都是丰富文化传统的一部分。这些故事和信仰不仅展示了人类对生命、死亡和未知世界的深刻思考，也反映了人们对于神秘和超自然现象的持续兴趣。迷魂荡作为现代社会中人间地府的化身，继续吸引着人们的目光，激发着我们对这个世界未知面的探索和想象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喜欢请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